我觉得就是这一次的这个电脑展跟以往有什么差别？其实台湾每一年都会办啊，那今年比较特别，以前会讲台北，都在讲台北，因为以前是台北电脑展哦，就是相关的。但这一次你会发现，不管来演讲的人或各方面，都在讲台湾 ，OK， 就台湾。然后另外呢，再加上这个我们这个 AI 巨头啊，不管是黄仁勋或者是苏之峰哦。他都在讲什么 ？I come from Taiwan，所以我觉得这些字就是让大家引起很大的振奋哦。那重点来了，重点就是当这个黄仁勋他简报完之后，哇，最后面出现了四十几个相关厂商，隔天股票全部很多都大涨。哦、好，但是这个本人啊哦，我是这个聪哥的粉丝哦，真的吗？还是吗？不是黄国昌哦，是这个我们的黄世聪，因为是请聪非彼聪，对，现在的经济比较重要了哦，所以我已经移情别恋了，现在是赚钱的时候，我改成聪哥了，对对对，多档名牌，对，那所以其实，在很多财经专家都是一片看好，包含刚刚小平哥说有 AI 就台湾还能在这个热再好三十年，还会再好三十年，所以大家都一片叫好又叫座。可是比较特殊，我觉得我们还是要站在中间的立场啊，告诉大家哈。那第一个就是，很多人在看呐、啊，关于这个《经济日报》，你知道《经济日报》的社论哈，他在讨论什么？他在讨论的意思是说，五缺之下不要忽视传统产业哦。那逻辑就是告诉大家说啊，你们不要太过兴奋，其实全部都放在 AI 是错的哦，你们不要忘了，还有这个所谓这个船产的问题哦。那另外呢，有一篇报道我觉得很特别哦，是《工商时报》。《工商时报》的社论就说什么集中的 AI 产业是世人之福？问号。他的意思是说，大家如果全部都焦点集中在 AI 产业的话，那么很多的产业会忽视，但是是一个极大的风险等等的。但是我是觉得这个就很奇怪，因为照道理来说，你很清楚什么样容易成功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大家都知道，集中再集中之外，还要拖高 up。什么是 up？ 就是。升级，就传统产业应该要带着 AI 一起做产业的升级嘛。所以王乃瑜刚刚是没有对集中脱高啊，要对要产业要一起 up。所以大家要知道，我刚不是在开玩笑的哈、为什么？因为其实经济部就有一个叫做大 A Plus 哦 up 的计划，这是乃瑜有点脸红，还是太年轻还。大 A Plus， 那不是电视广告产品？继续。大 A Plus 的计划，这计划呢吸引谁？我必须要讲之前，其实大家要看哈，大家都在想说，哎，那我们的政府有帮到 NVIDIA 吗？为什么我们的政府一直在蹭它？有啊，第一个其实，在内湖，好不好？内湖就有这个所谓这个我们这个 NVIDIA 就要在这边开这个研发中心嘛，另外要跟鸿海合作第二场就在高雄嘛。那大家那时候有在讲啊，房地产就要看什么 S 廊道哦，科技廊道。其中大家看今天苏之峰啊，他为什么回国？他直接讲，他就是要积极的争取台湾的大 A Plus 计划。哦，为什么他就想要在这个所谓的台南跟高雄想要设一样的研发中心？所以刚刚你也看到这个黄仁勋直接在昨天呐、这个大会的时候，他就直接跟大家讲，我要盖一个大的总部在台湾，我现在在找地，如果有不错的地方，请大家推荐给我，我要帮台湾哦。然后他就说，我要征才，要征1000个台湾的工程师，所以又引起一阵旋风啦。所以我还是要告诉大家啦，哦，像是什么柯文哲概念股啊，然后像工商时报等等的，好，大家看的时候还是要注意啊，避免大家错失良机。全台绝无仅有政论妇女党上钩，上一波。啊好。刻在我心里的忘记了。所有的小草要7点半上班，樱桃跟我7点半给你薪水吗？感谢支持，全台湾最欢乐，这是含金量最高的直播政论节目，狠狠抖内幕，收视狂开红盘，网络播放量突破2000万次。现在我要发出奶粉召集令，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到4点，陪奶鱼、奶球一起抖起来。什么？你下午的直播没有跟上？不用怕，晚间12点友善字幕版等你一起来。